一顿只吃肯德基，而且每种食物只能吃一口，被全家统承包了。炸鸡，吃炸鸡，这个得肯德基，哇，一口咬下去全都是肉质。外皮超级酥脆，特别香。丸子很久没给大家发福利了，今天就给你安排上，只要是饿了么新人，就可以超优惠领取一份肯德基全家桶。点击左下角链接，最高可以领66元红包哟。土豆泥，哇，看，哇，这绵密的口感，满满的鸡汤味，这一盒下去，绝了！我真的超爱土豆泥。红豆派。外皮超级酥脆，里面的红豆馅甜甜糯糯的，这个搭配真的超级好吃。我太原味鸡了，哇！这个刚出锅的时候，那个味道真的是，外皮又酥又脆，里面肉也特别有滋味，不像是有的炸鸡它里面没有味道。这个原味鸡刚出锅的时候 ，YYDS， 看一口，这个叫珍珠蛋糕布丁奶茶，还挺好喝。饿了么每天都有不同的优惠活动，一天3顿外卖算下来，1个月可以省好多的 money 呢。抓紧点击链接下载饿了么，让我来看一看下一顿吃什么。